便是真相。好的，好的。古埃及法老他们都喜欢给自己做这个虚像的面相啊，对，狮子就代表力量、权力啊。那么那个法老王的脸代表智慧啊、聪明。这样他们有把力量跟智慧结合在一起，都在法老王的身上。埃及这边有那么多的虚像的面相，大大小小，大的有小的也有。